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我最近完成的一个新的祖母歌。现在这个效果我自己呢还是挺满意的，但它并不是一开始就长这样。我一开始喜欢上这个图案，照着它的图解勾出来以后呢，觉得效果有点普通，结构也扁平，没有什么太多的记忆点。后来又看上这个图案，就按编织图试勾了一下，效果并不是很理想，有点不上不下的。而且我一时半会儿的也想不出来用在哪儿比较合适，就是实际应用起来呢还是有点受限。如果把这两个图案的优点组合在一起呢，是不是会更好一些？我就保留了第二个图案的中间的圆形结构，同时又把它做了一些小小的改动，就是从6个花瓣变成12个花瓣，然后再用第一个图案的外圈把它自然的过渡成方形，然后呢就长成这样了，一下就生动起来了。而且外圈的网眼呢又不是显得很大很稀松的那种感觉，显得整体上呢也平衡多了。下面我们就开始重新组合后的祖母格的勾法。我们先来做一个线圈，把线绕在手上，最后线是从中指这么绕下来，然后再从中指上的这根线下面把线勾出来，紧接着再编织一个锁针，这样这个线圈呢就形成了。第一圈是花心，我们先勾3个锁针作为第一个长针，然后再勾一个锁针，钩针绕线，然后编织一个长针，然后接下来又是1针锁针，一个长针，后面就是重复1针锁针1针长针，一共是12个长针。前面那个3针起立针也算一个长针，每个长针之间呢是用一个锁针隔开的。这个应该是最后一个长针，数一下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。然后我们在这根线头把这个线圈收紧了。最后再勾一个锁针，和第一个3个起立针的长针相连，连的时候呢，连到第3个锁针上。第4个锁针呢是2个长针之间的那一针，所以我们在第3个锁针上做一个引拔连接，这个第一圈花心呢就勾好了。下面我们就换另外一种线来勾花瓣，先勾1针锁针，然后再把线绞断。如果嫌麻烦不想换线呢，就接着往下勾，勾出来的同一色的祖母块呢也很好看。后边这根线呢，在勾下一圈的花瓣的时候呢，就顺便给它埋在针脚里头就可以了。下面我们换橘色的线来勾花瓣，花瓣是勾在锁针的位置上。那开始的位置呢，最好是从这个连接处的后面开始，这样勾过来的时候呢，自然的就把这个连接处的这个位置呢就给盖过去了。我们先把线勾过来，编一个锁针，然后把线头呢从编织的这根线的上头绕过来，这样给它别一下，然后再开始勾，这样就可以把线固定住。我们要在这个锁针的位置上编织3个长针，先编织3针锁针作为起立针，然后在同一个位置上再编织2针长针。因为位置的问题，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先不管后面的那个线头，等一会儿再来处理它。好，第3个长针勾完以后呢，我们把钩针退出来，从第1个长针里头进针，把第3个长针从第1个长针里头勾出。第一个花瓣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勾2个锁针，钩针绕线，在下一个锁针的位置上编织第2个花瓣，先编织3个长针。因为后面线头的位置还是有一点点偏差，所以第2个花瓣还是没有带上后面那个线头一起走。如果这个时候带上的话，那后面那个线头呢，它就会斜跨这个花心，从前面的空隙处呢是能看见有一根线这样横过去的。3个长针勾好以后，先把钩针退出来，然后从第1个长针里头入针，把第3针勾过来，第2个花瓣也就完成了。
接下来是2个锁针，钩针绕线，我们开始钩第3个花瓣。这个时候后面线头的位置呢，正好和第3个花瓣的位置呢就吻合上了。那我们就把这个线头带上，一起走，边钩就边把这些线头就藏起来了。先在这个锁针位置上完成3个长针，然后把钩针退出来，从第1个长针里头入针，然后把第3针从第1针里头勾出来，接着2个锁针，然后是第4个花瓣，先钩3个长针，在把第3针从第1针勾出来的时候呢，不要把钩对着你，因为这个方向不太容易勾出来。那你把这个钩朝下，就很容易勾出来。后面就是重复，我们把剩下的钩完，一共是12个花瓣。钩完最后一个花瓣以后呢，再钩2个锁针，和第1个花瓣呢做一个引拔连接，接着再编织一个锁针，然后把线剪断，那这一圈的花瓣呢也就钩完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就再换另外一种线来钩外围，让它这个圆形呢变成方形。我们就用这浅灰色的线来钩外围，因为外围的这几圈呢是网状的，不能完全的把这个线头盖住藏起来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线头呢就藏在这一圈的针脚里。我们先开始钩灰线，在任意2个花瓣之间的位置上进针，钩一个锁针，然后把线头从钩的这根线的上面绕过来，这样别一下线呢起个固定的作用。接着钩3针锁针，然后在下一个花瓣之间呢钩一个短针。因为网状钩法不适合藏线头，所以我们先不要管这个线头。接下来又是3针锁针，同样在下一个花瓣之间呢钩一个短针。我们要在这里拐弯，钩5个锁针，还是在同一个位置里头钩一个短针，这样这个弯就拐过来了。接下来是3针锁针，在下一个花瓣中间钩一个短针，继续3针锁针，在下一个花瓣之间的位置上钩一个短针，然后3针锁针，就来到下一个拐弯的地方了。拐弯处我们都是钩5个锁针，然后在同一个位置上再钩一次短针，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然后就到了拐弯的地方。拐弯的地方是5个锁针，然后在同一个位置上编织一个短针，然后又恢复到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又到了拐弯的地方。拐弯的地方是5个锁针，然后还是在同一个位置上编织短针
然后我们就来到衔接的地方了。先编织3个锁针，然后在第一个网眼里头编织短针，这样就连接上了。把这个连接点呢稍微往边上移一移。你看这每一边呢都是3个网格，那3、4、1、12正好和12个花瓣呢就对上了。接下来我们编织第2圈，先编织3个锁针，然后在下一个网格里头编织1个短针，这个就是第2圈的第1个网格。因为这种网格长得都一样，不太容易分辨出来哪一个是头一个网格，所以我们在这里放一个记号针。这是第2圈的第1个网格，然后继续3针锁针，我们就来到拐弯的地方了。这一圈的拐弯处呢，我们稍做一些变化。我们在这个拐弯处呢，编织一对2针的枣形针，枣形针之间呢是用3针锁针隔开的。这是第1个枣形针，然后是3针锁针，接下来是第2个枣形针。这样呢，它就更向方形靠近。2是呢，也可以显得多样化一点，不要看起来全部都是网格。然后继续3针锁针，1个短针。那我们又来到拐弯处了。在这里编织一对2针的枣形针，枣形针之间呢是用3个锁针隔开的。这一圈每一边的网格呢就变成4个网格了，1、2、3、4。后面就是这样重复，我们把剩下的呢给它勾完。最后一个网格连在第1个网格上，这样呢，这最后一个边呢也是4个网格，1、2、3、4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大小合适呢，你就可以停在这里了。这个看自己的需要，如果想再大一点呢，我们就再来勾一圈。再勾一圈的话，那拐弯处呢，我们又回到5个锁针的勾法。好，我们先编织3个锁针，然后是在下一个网格里头1个短针。同时呢，我们把这个记号针呢给它移上来，这个是这一圈的第1个网格，然后是3个锁针，在这个拐弯处呢编织1个短针，接着是5个锁针，还是在这个拐弯的地方同一个位置编织1个短针，然后就是3个锁针，1个短针，3个锁针，1个短针。拐弯处是5个锁针，还在同一个位置上1个短针。后面呢都是重复。这一圈勾完以后，每一边呢都是5个网眼。最后一个网眼连接在第1个网眼上，这样这结束的这一边呢也是5个网眼。好，我们就停在这里了，然后勾一针锁针，把线剪断。建议这个外围这个边呢不要勾得太大，如果勾得太大，就和里头的这个圆呢就比例失调了。最后我们来藏线头，用这个缝毛衣针来藏线头，比钩针呢快。先把这个线头呢通过几个短小的针脚呢带到这个圆圈的附近。
然后你就顺着这个圆圈的针脚进针，把线头呢就藏进去了。灰色线头呢也是一样，你顺着这个针脚呢挑线，然后把线藏进去。最后是结束的线头，同样你顺着这个边上的针脚呢挑针，把线头藏进去，就一点都看不见了。好，这一款呢也就勾完了。是不是还是挺好看的？我自己还是蛮喜欢的，我就准备用它搭配上一个视频和大家分享的祖母块，勾一个祖母格的拉菲包。虽然网上分享的拉菲包也很多，但是我还是喜欢用我自己的这2款祖母格来编织一个拉菲包，到时候会跟大家分享，我们一起期待一下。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、订阅、转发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